大家好，阿伦山的生活，今天又来到了系列款开箱哦，很久没有开箱啦，今天要开一个帐篷哦，是一个棉布帐，叫做更四点八的一个很适合两个人的一个小巧的棉布帐，啊、呃，而且是大概几年前的一个产品了，但是基本上呢还是一个很吸引人的一个产品哦，好，今天就跟大家开箱看看吧。嗯嗯，可 这么一大箱哦，棉布帐，呃，其实最大一个缺点是它比较重跟大了，但是它的优点当然也有很多喽，我们来看看吧。好，首先呢，这个帐篷呢叫做根 e x t e n d 4.8棉布屋檐 A 塔帐帐篷更。 寸四点八，8, 棉布屋檐 A 塔帐篷，然后它的货号呢是 NH 二零 ZP 零1一，看到吗？这就是这个帐篷的箱子，还蛮漂亮的。哦，就是它的造型呢，大概就是这样子哦，一个小屋子这样子的一个造型。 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帐篷哦，就是,是长这一个样子。好，一打开来呢，就看到这个帆布的这一个外套哦，嗯，啊，因为这个是更系列的这一个产品哦，所以它的这些用料呢，都是基本上是最好的。哦，这一种锁扣，好，把它打开来，然后这里呢就有这样子啊，非常。 质地非常好的这一个绳索带哦，看到吗？这一个风绳啊，也是这种比较高质量的用的一个风绳哦。好，打开看看哦。首先呢，看到的是这个底部的部分哦，可以看得到这个材料是非常非常厚的，就是你几乎可以。 不使用地布额外的地布的情况下，可以直接铺在地上喽。好，有一个绑带，我们把它拆开来。好，哇哦，就是把它推开来。好，接下来就跟大家展示一下怎么搭建这个帐篷吧，也是非常容易的哦。好，首先可以看得到是所有的铝杆哦，总共有怎么说呢？ 有四个支架跟啊两个这个屋檐的这个铝杆哦，大家看到吗？都是这种顶级的这种铝杆哦，非常漂亮。然后这个就是地钉包咯。地钉封神包。好配的呢是这种嗯比较粗的，应该是二十五到二十五 cm 的这个粗的这个白杠的这个地钉。 这些风绳呢，也是这种非常漂亮的风绳，哦，所以等一下搭建的时候我就不用这些了，我用阿伦才自己本身一些比较粗的这些地顶风绳，就不把它弄脏了。暗格装钱，啊？装钱、啊啊啊，都好哈、啊。 好，所以首先呢，先把四个角的地钉都给钉上，然后再把这个铝杆也插进去。看到吗？非常漂亮的铝杆哦，有这个努克标志。哦，这样子的一个铝杆是这样子的，伸缩带的这样子的方式的一个铝杆哦。看一下厚度，嗯，是标准厚度啊。好。哦，我们就是在这里开门也是吧？没有了、啊，开箱。

오! Oh. 好，由于是第一次搭建哦，啊，而且姿势是在一个比较不平的地上，所以会有一点点歪斜的这样子的一个感觉。好，首先我们来看看这一个可爱的小帆布屋，在完全关闭的情况下哦。好，所以它的结构呢非常的简单，但是由于第一次需要一点时间熟悉。我、哦、总共有四根铝杆，就是做这一种交叉，左右各一对咯，这样子的一个交叉。 好，所以首先呢，先把这个地钉先钉上四个角，然后再把这个，应该是先把这个铝杆啊四肢都串进去，然后再把四个角定位好四个角，然后呢，下面这里呢，啊，就是这一个铝杆呢有一个这样子的卡扣咯，就把它钻进去这一个洞里面。 哦，最后呢，再用那个附带的那个绳子，在这里的绳子把它绑好，最后再把这一个风绳给拉上去，哦，打上地钉。所以它整个结构呢就是这样子，四根铝杆，再加上四个下面的地钉，跟两个这样子的风绳，基本上呢，整个帐篷已经成型咯。好，这个是在还还没什么，还没撑开前面这个屋檐。 下的这个造型哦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这一些拉链的部分呢、啊，质量都是非常好的哦。啊，真的是一个棉布帐、嗯，大家看得到吗？这一个质地哦，这一些车线啊什么呢？都是挪克，就是比较高级别的这样子的一个规格、哦。嗯，这里呢就有一个大大的一个挪克的标志 <noise>，Nature High Camping。哦。 大家看到吗？其实这个就是所谓的一个小小的屋檐通风的一个小屋檐，看到吗？里面呢其实就是这一个网布了。所以在里面的时候，真正完全搭好的时候，这里再用地钉把它绑上。来拉一下。今天也带来了我的助手哦，酷酷。好，就是把这两个两边呢都这样子绑紧的话呢，整个画面呢就是这样，看到吗？它就有一个空间可以让这个。 空气做很好的流通，哦，这个等一下我们再弄起弄起来，应该会比较漂亮吧？好，我们再看一下哦，其实外面还有很多这些挂点哦，哦，这里也有一个风绳，就是整个啊，在这个腰部的部分呢，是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封绳的绑的地方，所以整个弄起来呢，整个帐篷应该是非常牢固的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哦。 我今天用的是我自带的这些旧的风绳，这个新的就没把它拆开。好，所以看得到呢，这里也算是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屋檐的一个构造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再啊把所有的门窗啊这些屋檐弄起来，给大家看一下整个整体的效果是怎么样的。诶最后呢，这边也是这样，跟刚才那里也是一样的，这里也是可以。 做一个这样子的绑紧的，然后过后呢，啊，就是会有一个这样子屋檐的一个效果，所以下雨的时候应该就有很好的这个防泼水的这个效果咯。好，好、啊，接下来呢就要把这些门窗啊、屋檐啊都撑起来给大家看一下。 哦、那我们来看看吧，几乎已经搭好了，给大家看一下整个造型是怎么样吧。嗯，就把左右的门哦，全部都把它像门帘这样捆绑起来。里面呢就是一个没有错，它是二点一乘二点六米这样子的一个空间，是一个长方形的空间。所以呢，双人床呢从头到脚可以这样子放哦，头在这里，脚在那里，可以看到外面的这个风景。哦，我们来看一下它整个构造吧。 哦，这一些绑的地方呢，都是这一种橄榄牛的设计哦，都附带网布。等一下再把网布给大家看一看。好，前面呢这个屋檐呢伸展开来就是这个样子的，哦，这里看到吗？还有多一片这样子的防泼水的一个布。好，前面整个整体造型我们来好好看一看哦。今天是在一个有点斜角度的一个地面，所以不是很方正。 滑步感觉也不错的，嗯，前面呢还有多一块这样子，像一个古代小小一个摊位这样子的一个一个标志，嗯，前面摆上一张一张椅子，看看感觉怎么样？坐一个人啊，我的模特酷酷帮忙一下。然后现在我们进去帐篷里面看一看哦。基本上这个帐篷呢是属于比较矮小的，哦，我来看一下。好，我看敖伦、啊、才。 在里面跪着的情况下，大概只剩下一个手掌这样子的撑开这样子的一个距离哦。所以说完全不能够站站立的。好，我们看到呢，嗯，对、okay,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一面是完全这样子的一个帆布。好，这里呢就是刚才说的下面可以伸展出来的一个这样子的通风孔哦，所以也配备了一个这个网布跟这个可以遮挡的这个布。 这里呢有两个小小的一个收纳袋哦。好，其实我进来我感觉到哦，其实棉布帐真的是会比较凉诶、哎，不会有那种啊、呃、塑料帐那种呃比较闷的感觉。好，从这里看过去呢，就是非常好的一个景色哦。一个美女在帮我做这些小小的打点，前面呢就是美美的 C 瑞胖的这一个标志跟这一个湖。 非常嗯不错，感觉我们选的地点是蛮好的。好，就是在完全敞开的情况下哦，这个帐篷就是这样，所以完全可以放得下。嗯，大概如果是二点六米的宽，其实可以放下两个标准的双人床，四个床，四个人的这一个位置都可以做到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地布，刚才已经说过了，是非常厚的这种地布、哦，大家可以感觉得到吗？就是这种非常厚的牛津布。 哦，oh, 好，我们再看一下这个门，就是只有门帘开启的情况是长什么样哦。好，我们这样子把它拉下去，嗯、其实下面这里也有，全部都有拉链哦，所以它是一个。 完全可以防卫所有的这些啊蚊虫的一个帐篷哦，看到吗？这边是网布，前面呢这个网布呢也是可以这样子把它收、把它弄起来的。这一面呢也是有网布哦，所以四面都有网布，再加上下面两个小小的这个通风孔，所以我感觉应该是会蛮凉快的哦。就算是现在中午十二点这样子的情况，我们还感受到还不错哦。 好，再看一下这些细节的部分哦，这些挂点，封神的这一些挂点呢，都做了非常紧密的这样子的一个车线，非常的牢固。哦，好，看一下前面这里，可能呢，如果再绑一个封神的话，可以把它再做一点点的这个展延。所以其实这个位置呢，也就是刚刚好放下两张椅子，跟一张小桌子这样子的一个位置。 哦，整个帐篷的感觉呢，是让人有那种非常像在露营的感觉，因为它毕竟是一个比较矮的帐篷，所以你可以坐在里面，而不是站在帐篷里面。感觉现在的帐篷都太大了，每个人就整个人可以站在里面，感觉反而没这么像露营了。就是这样子一个比较矮小的一个帐篷，让你窝在里面，可能更有一种氛围感吧。 好，我们再看一下它的骨架的部分哦，就是两只这样子的铝杆。刚才呢，可能把这个铝杆向外剁了一点，所以整个绑起来不是很好。所以这个铝杆的角度最好是尽量向内一点的话，整个绑起来的效果就会非常的挺拔、哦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旁边这一个门，嗯，这个就是网布拉起来的这个效果、哦，大概是这样子的。哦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网布呢，就是这一种比较厚的这个网布哦。 非常的嗯结实的，好、哦，所有的都是棉布哦，看起来就有一种非常温暖、非常不错的这样子的一个感觉。好，整个帐篷从远处看上去就是这样子的一个非常，可以说是一个很唯美的这样子的一个效果吧，对吗？好，我们看一下呢，其实人呢是可以站立在这个屋檐下面的哦，我们看一下酷酷。哭哭 一百六十 cm 的这样子的高度呢，是站在这个屋檐下是刚刚好，不会碰到顶哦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整个画面，整个帐篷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画面哦。当然，刚刚打开来是会有一些皱褶，但是非常温馨、非常温暖这样子的一个很复古的这样子的一个帐篷哦。 这就是挪客的更四点八，小巧小巧的一个，非常适合双人的一个帐篷哦。但是你看，其实它的大小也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小。其实这样子看上去，看到吗？其实整个扩展搭好的话是有一定的空间。内部空间呢，其实放下两张一百三十 cm 宽的双人床是没有问题哦。 哦，就是一张、两张，脚向前的情况下，会是这样哦。你看一下有没有挂点呢？里面，<有>嗯，有，看到吗？上面这里呢有这样子的一个小挂钩哦，可以放灯。那里应该也有一个吧？你去看一下，这里有一个挂点，哦，小小的挂钩。那里呢？哦，那里并没有哦，所以可能可以挂一个。 挂一个灯，满了吧？这种鱼钩的挂点，嗯，如果可以多附赠几个，其实会更好了，有点少了，只能挂一个灯，风扇基本挂不了。好，今天的这个开箱我们大概就做到这里喽。嗯，这就是挪克的更四点八，非常漂亮哦，非常有感觉。阿伦莎应该会把这个占为己有吧，自己用吧。 因为看起来大小也蛮 OK 的。好，这里呢，再让大家看一下哦，前面这一个，前面门庭这里哦，网布这样子关闭的情况，其实是长这个样子的。 哦，所以它算是基本上是一个非常安全的一个帐篷哦，完全封闭的。下面呢，这里地步呢也是高起来的，哦，它不是直接通到地面的，所以就算是淹水啊，这个将会是一个很安全的地的地步，因为它非常的厚，几乎不怕水进来，除非真的下大雨，淹了一尺这么高，就水就进来了。哦，每一面都有网布哦，这一个地方也是有网布、网布跟布。 这样子的一个结合哦，再看一下这两层布哦，里面是网，外面是布，看到吗？是这种啊，非常好的这一种粗尺的拉链。好，我们拉起来呢，哦，这里都有这个魔术贴，可以把它封闭。下面这里呢，看到吗？有一个这样子的绑带哦。可以拉，的。嗯，所以可以用地钉的方法哦，就是看到吗？就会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通风孔啊，哦，就是也不怕下雨。 但是又能够通风了，就是基本上可以做到四面都能够通风，所以晚上感觉不会热吧？再加上它是一个棉布帐，哦、配备的这种风绳，我们再看一下、哦，很啰嗦，是这种大概是五到六厘米粗度的这个风绳，挪克的这个风绳扣。 哦，基本上他可以给到你的都已经给完了，非常漂亮的一个帐篷。好，天色开始有点黑了，我们感觉马上就要快点收拾了，不然就要下雨了。好，看到吗？如果有一个有一个人坐在里面，他的空间感大概是这样哦啊，所以其实是还蛮有空间的。如果只是放一张双人床的话，里面还是有这样子坐着聊天、促膝长谈的这样子一个空间。好。

长夜、啊嗯，走过十年，轻舟唱晚，耳畔传来深情的呼唤。